92年，博彦大厨在上海做私厨，月入10万，是种什么体验？又是忙碌的一天开始。既然早起，就得活动活动筋骨。哥，杭州咱去吗？杭州，狗东我到西湖啦！今天的地点在西湖旁边，去西湖要花3个小时，所以我8点钟就到市场了，必须让我的客官们按时开饭。2个小飞机。哥，这雨越下越大，是杭州的私厨感受到咱的压力了吗？你不动啊，雷锋他倒下来，装逼我要你飞起来。今天的客户想吃一种特殊的食材，下着雨我找遍了整个市场，最后才买到一点点。这个必须是人工养殖的哈，不然会这样。边走边核对菜单，必须要对我的客官负责，送给客户一盆草莓，让我的客户开开心心过生日。再拿一束漂亮的玫瑰，祝刷到这条视频的客官都暴富。这条精品给我们客户带来最好的体验。我们这个冰草只要这个尖，它比较嫩一点。这个姜是这样拿的吗？是这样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我懂了。买完食材就出发杭州。上海私厨去杭州当牛马了一天，杭州的客官们，你的马汉山回来了。杭州的师厨们，看到我下这么大雨，我都不怕，你们怕不怕？2 hours later. Welcome to 杭州。尾巴兄弟，尾巴真的给尾巴喝。家人们，西湖旁边是真好看啊！下午2点左右到达目的地，这小景色不说我都以为我自己是来旅游的。客官们，我是您的忠厚老实、憨厚可爱、善良单纯、诚实可靠的牛马马大叔。我们到西湖了，这是西湖的中心岛吗？本来看外景，我以为厨房会很大，结果一进厨房，没办法，家人们，没有条件就创造条件。今天是和李厨2个人来的，曹厨没来是因为早上他还在睡觉。由于2个人备料，所以速度比较快，4点左右备好所有食材。客人说6点钟开饭，那就只有边玩边干活了，顺便还能拍视频。来杭州必须得给客户带一个5常大米。家人们，我要是把这个做成西湖醋鱼，客人会不会好好的夸我一下？这个摄影师非常厉害。人间烟火会蓝图，做菜就找马大厨。5点左右，服务员小姐姐开始摆拍，我也开始准备冷菜。冷菜只有4个，简单看一下。废话少说，上菜时间。这2味菜一上，客人直接就走不动路了，被迷得不要的，看这盘子都像被我刷过1次一样。有没有懂行的大哥告诉我，这是川菜还是鲁菜？剪辑的脑袋已经死机了，看不懂，但是真的好香。这道波龙麻婆豆腐直接被客人好评，说相当的哇塞。过程就不给你们看了。没拜师不给看完整版教程，本来做得好好的，做完这道避风塘大虾，结果造坏了，没办法，环境锻炼人啊，被迫修理灶台。万能的马大厨修灶台修好了，我太牛了啊！越来越佩服自己了。视频时长有限，剩下几道就简单展示一下，打扫卫生就等着收餐具下班，然后客人叫帮忙挪一下车，也是有幸开上宾利了。刷到这条视频的所有人都能早日开上大宾利哈。马大厨代驾。挪完车又被客人叫去敬酒，感谢客官们瞧得起。收拾好了厨房卫生，跟客户礼貌打过招呼之后，就准备回家了。客官们，今天结束了，杭州之行结束了，然后客户很好，还给我们介绍了好几个客户。出发回上海。我觉得你那个鱼不应该那么做，哥。你应该做个西湖醋鱼的。然后端去那个湖边吃一口，你连盘子一起丢进湖里。我那个鱼客户多喜欢，说我做的这个川菜比川菜都正宗了。我用爆汁烧的麻婆豆腐。最后也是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了，下期见。这把玫瑰送给屏幕前的所有人，祝大家早日暴富，然后记得找我做饭庆祝。